王一博出道五周年，粉丝深情现场，王一博鞠躬比心，称自己害羞了。王一博出道至今也有好几年了，其实王一博年纪并不大，也才22岁，放在社会中，大多数这个年纪的孩子都还在上大学。王一博这个大男孩，在不了解他的时候，觉得他就是个高冷的 boy， 但在看过他很多的采访以及各种综艺中的他之后，你就会发现王一博就是个披着高冷外衣的奶博，内心十分柔软，也很容易感动，一点事情戳到他的内心，王一博就会眼含泪水。这天王一博录制《天天向上》下班，王一博的粉丝齐声深情献唱《年少心事》，祝愿他出道五周年快乐。王一博听着粉丝们献唱的时候，即使戴着口罩也能感觉到王一博的感动。看着粉丝们，王一博鞠躬感谢了粉丝，还在现场比心点赞，这一点也证明粉丝喜欢王一博，王一博对粉丝也是爱和尊重的。